中國皇帝聽說歐洲君主住在樓上時為什麼會發笑？這反映了怎樣的文化差異？為什麼明朝皇帝不直接召見神父，而是通過太監层層轉達？太監馬堂在局勢反轉後，為什麼開始害怕神父們？為什麼天文學書籍在當時被視為違禁品，甚至可能招致死罪？歡迎來到解讀中國文化的頻道，我們共同查殺掉自己頭腦中的中國文化病毒，給大腦升級，做更好的自己。讓我們一起文化出埃及。今天我們繼續讀利瑪竇中國札記第12章，奉旨出獄到北京去。看起來似乎是上天一直在等待着神父們放棄一切人類的援助希望，而把他們的計劃完全托付於上帝之手。的確，一旦他們這樣做的時候，天意馬上就來幫助他們了。這完全出乎意料之外，仿佛是回答了很多人在各個地方請求上天保佑這次遠征成功的祈禱。皇帝事先沒有任何通知，就傳話讓他們馬上去北京，並把他們的禮物帶去。他派了禮部的一名官員，負責保證他們路上的安全。這個衙門對他們的目的已經做了一番徹底的調查，並把調查的結果向皇上做了全面的報告。神父們始終沒有弄明白這件事是如何發生的。這次意外的召喚是經過了6個月的間隔後才來到的，而在此期間，他們並沒有呈遞任何新的请願書。他們相信，是手裡掌握着皇帝們的心靈的上帝，以他自己神秘的方式，造成了這場突然的變化，以便拯救這些靈魂。據說，有一天皇帝自動地突然想起了早先呈送給他的一份奏書。他說：“那座鐘在哪裡？”我說：“那座自鳴鐘在哪裡？”就是他們在上書裡所說的外國人帶給我的那個鐘。皇帝隨身的太監答道：“陛下還沒有給太監馬堂的信回話，外國人怎麼能夠未經陛下許可就進入皇城呢？”於是皇帝便發出了上述的召喚。這項召喚連同說明附件，由快馬遞送給在臨清的馬堂。他立刻但又違背自己意願地派人把城堡裡有人看守的御用禮物歸還了。河水仍然凍結，旅行不能乘船，於是他命令城堡的官員們準備以馬匹和腳夫送神父們去北京，一切都由公家開銷。經過了這麼多的磨難與痛苦，現在神父們高興之極，呼吸都感到輕鬆多了。他們感謝上帝，忘記了過去數不勝數的煩惱，重新鼓起勇氣上路。當他們取回自己的東西時，他們等到入夜才從聖物盒中取出聖物，然後用从圣地帶来的小石子把小空穴填滿，使人覺察不到發生過什麼變故。他們認為還是不要把每個聖物盒中的原件丟掉為好，同時唯恐在改變了的条件下，他們可能落入非基督徒的手中，所以在每個盒中放了一張紙條，說明缘由。與歸還他們的東西有關的還有一件事，他們認為這事是天意又一次的干預。看來只有上天才能把馬堂顯然意在毀滅他們而散布的惡毒詭計轉變為對他們有利的事。馬堂第二次檢查他們的行李時挑出來的東西中，有利瑪竇神父以前在各地搜集的天文學的全部書籍，準備當皇帝可能要求他改正中國曆書的錯誤時使用。這個國家有一條古老的法律，這條法律很久以前就不實行了，規定除了皇帝的历算家以外，任何其他教授天文的人都要判處死刑。制定這條法律是因為古代中國人認為，任何懂得星辰運動的人都能夠計算出表明他交好運的星辰的匯合，因而就能輕而易舉地奪得王位。正由於這條陳舊的法律，收稅官馬堂才把這些書與其他禮物分開，藏到一只箱子裡，放上一個封籤，寫道：皇帝的收稅官太監馬堂在一個名叫利瑪竇的外國人的行李中發現這些書籍，由於這類書係違禁品，所以根據國家法律，他把它們挑出來妥為寶藏，只待以特別文件上報皇帝，由他決定如何處理。神父們對這些書籍被隔離保管毫無所知，直到歸還他們的行李時才知道。當他們看到這些書不見了，便要求城堡的主管官員歸還書籍。官員們也不知道馬堂的企圖，他們並不反对歸還這些書，就派了一名武官把書取回來歸還原主。幸而這個武官不識字，
因此沒有注意到箱上的封籤。自從上一批贡品從臨清運往北京，已經過去了6個月。這時馬唐為了運貢品，又回到城堡。他送神父們上路去皇城，但並不知道他們帶有這批書。他們出發後不久，他找不到這些書，於是責罵城堡的主管官員們，說皇帝特別提出要這些書。他派遣把書交還給神父們的那個武官，立即去趕上神父們，把書拿回來。然而這個武官預期他回來後可能會受到嚴厲的懲罰，便沒有去追趕神父們，而是朝另一個方向逃跑了。一旦神父們的事情有了好轉，馬唐就開始害怕他們在北京會告他的狀。如果他們這樣做，詳細向皇帝說明了所發生的一切事情，那麼很有可能他會失去皇帝的寵信。從那時起，神父們對勒索的事情便保持着很謹慎的沉默。此外，神父们已經從恐懼之中解脫出來，這時已經能夠向關心他們事業的一些官員們提供有關所發生的事情的情況，而官員們也很願意了解這些情況。所發生的大部分情況，後來都用中文書面寫給了他們。城堡的官員們為這次的北京之行準備了8匹馬和30名腳夫，並且每天在驛站更換。在這次旅行中，神父們一路上都住在各地官員的府邸裡，他們非常受敬重，並且沒有付任何費用。相反地，他們受到人们的尊敬，因為大家都知道他們是受皇帝之召。他們到達北京時已經臨近中國的年底，也就是1601年1月24日。到達後就在城鄉的一座太監府邸裡下榻，他們在這裡把禮物整理停當，以便第二天進貢。第二天，這些禮物招搖過市地穿過城市運至皇宮，在那裡和馬唐早先送來的東西放在一起。當皇帝看到耶穌受難十字架時，他驚奇地站在那裡高聲說道：“這才是活神仙。”儘管這是中國人的一句陳詞老調，他卻無意之中說出了真相。這個名詞在中國至今仍用於耶穌受難十字架，而從那時起，神父們就被稱為給皇帝帶來了活神仙的人。皇帝似乎從驚奇變得害怕看見這些雕像，他不敢和這些雕像目光相對，便把聖母像送給了他的母親，也就是慈聖皇太后。而他是篤奉他那沒有生命的佛像的，看到活生生的神的形象也感到不安。他害怕這些雕像的逼真神態，於是下令把它放到他的庫藏裡。在那兒，太監們偶爾給一些官員們觀看一下。這些太監告訴神父們，皇帝親自向雕像表示致敬，並讓人在他面前焚香和燃其他香料。神父們祈禱上帝會抽獎皇帝的禮敬，並以信仰之光來啟發他。皇帝自己保留了一個最小的耶穌受難十字架，把它放在他心愛的房間裡。這是耶穌會會長神父所贈送的一件珍貴的藝術品。這一切都是太監們說的，而神父們對這話相信的程度，也只像人們通常對太監的話的相信的一樣多。皇帝第一次看見那座較大的鐘時，鐘沒有調好，也不走，因此他既不守時又不報點。於是他命令立刻召見神父們，神父們奉命急速趕來。北京的皇宮整整被4座大牆所環繞，在白天，除了那些剃了髮的僧人而外，任何男人都可以通過第1、第2座牆，婦女任何時候都被拒之於牆外。第3道牆以內只允許皇宮的太監們進入，夜間只有士兵和太監允許停留在外牆之內。神父們獲准通過第2道外牆，但不能再往裡去。在這裡的一個院子裡，他們遇到了大批聚集前來觀看那些鐘錶的人。皇帝派了他的一名高級太監在這裡接待他們，他是經常隨侍皇帝的太監之一。皇帝很器重他办事謹慎，他的名字叫田爾庚。他以皇帝的名義很鄭重地接待了他們。他想知道他們进獻禮物給皇帝的目的。神父們告訴他說，他們是來自泰西的外國人。泰西是中國人對歐洲的稱呼，他們是崇拜天地主宰者的敬神者，對世俗貨財不感興趣，既不要求也不期望回贈禮物，也不期待任何報酬。太監對這個回答很滿意，
高興地接受了這些禮物。神父們告訴太監，這些鐘是一些非常聰明的工匠創制的，不需要任何人的幫助，就能夠日夜指明時間。它們有铃铛自动報时，有一個指針指出不同的时間。他們還說明這些機器必須有人管理，而且這種操作并不難，仆人們2-3天內就可以學會。這些情況都向皇帝陛下做了報告。皇帝指明了皇宮钦天监的4名太監，命令他們3天後帶着這些機器到他的接待室來，並命令他們十分仔細地執行交給的任務。據說皇宮的太監們也像國家的官員一樣，分為不同的等級，但每個等級只有少數幾個人，因為這些要學習使用鐘錶的人都屬於那個特定的等級。神父們便住在計算家的住處，他們在這裡日夜不停地教這些愚蠢而智力遲鈍的人。不過這些太監很尊敬神父，而那些在宮裡庇護馬堂的人則向神父們提供他們生活所需的一切東西。他们这樣做可能是為了不致把和馬堂的爭執報告給皇帝。已經有謠傳說馬堂向神父們強行勒索了一大批貢物，而這根本不是事實。這個可憐的倒霉人已經花了大筆錢來遮掩這件事，但是沒有效果。由於努力學習，被指派管理這些鐘錶的4名計算家終於掌握了管理鐘錶的充分知識。為了防止出差錯，他們把所教的每個細節還有鐘錶的機構都記錄下來。一個太監在皇帝面前犯錯誤，等於是把自己的生命置於危險境地。據說這位君主在這一方面對他們是如此嚴厲，甚至為了一點小過錯，有時就把可憐的不幸者打死。他們首先留心的是問清楚所有這些齒輪、法條和附件的中文名稱，立馬都把所有的名稱都用漢字告訴他們，因為任何零件遺失了的話，他們的名稱很容易就被忘記的。在講課的這3天以及後來的一些日子裡，皇帝派人向神父們詢問他腦子裡出現的有關歐洲的每一件事情，風俗、土地的肥沃、建築、服裝、寶石、婚喪以及歐洲的君主們。太監們也提出了各式各樣的有關神父們本身的問題，而那些在他們的住處當差的人則不斷向皇帝報告所發生的最瑣碎而可笑的事情，甚至報告他們吃喝幾次，還有吃了多少食物。這是好奇的人向一個比他們自己更加好奇的人在做報告。神父們問太監們是否可以轉告皇帝，神父們自己的宏願就是住在北京並死在北京。除此之外，他們對皇帝別無所求。鑑於他們心目中要做的事，這似乎是提出他們要求的大好時機，因為我們將要看到官員們已經決定把他們遣送走了。安排的3天學習時間還沒有過去，皇帝就要鐘錶了，鐘錶就被奉命搬到他那裡去。他非常喜歡他，立刻給這些太監晉級加薪。太監們很高興把此事報告給神父們，特別是因為從那天起，他們之中有2個人被准許到皇帝面前給一個小鐘錶上發條。皇帝一直把這個小鐘錶放在自己面前，他喜歡看它並聽它報時。這2個人成了皇宮裡很重要的人物，在各國的宮廷裡，能夠經常在皇帝的身邊效勞，都被認為是一種很高的榮譽。這是所有朝臣的願望，而中國人甚至比別的國家的人都更加野心勃勃地要謀求這項職位。一個以一句話就能成全朋友或毀滅敵人的人，是被人人所尊敬的。皇宮裡沒有一個地方能夠安放那座大鐘錶，使它的擺錘到可以控制齒輪的低度。於是第2年，皇帝把鐘錶交給工部，命他按照神父們所畫的圖樣，為他修建一個合適的木閣樓。這座木閣樓真配得上作為君主的陳設，其裝飾品就超過了材料的價值。那上面刻滿了人物和亭台，用雞冠石和黃金裝飾的閃閃發光。在這種藝術方面，中國人毫不亞於歐洲人。工部花了1300金幣修建這座樓，它是一座不大的建築，但考慮到這種製品價格低廉，歐洲人會說它是花費的太多了。遵照聖諭，這座樓修建在第2道牆之外的一個漂亮的花園裡，
那裡有很多這類美麗的東西。據說皇帝陛下以及其他顯貴們有時到這裡來散心，觀看引人入勝的景物，其中也包括這項歐洲的紀念物。皇帝陛下對這些新奇的鐘錶如此着迷，於是他不僅想看看其他的禮品，也想看看这些送來禮物的外國人。太監們向他講述的情況一點也沒有滿足他的好奇心。然而他不肯破壞幾年以前他所定下的規矩，那就是除了太監和妃子們以外，他絕不在任何人之前露面。而且他不愿偏爱外國人有甚於他的官員，所以他放棄了他的願望，繼續保持他那頑強的孤寂。他不召見神父們，而是代之以派了他的2個最好的畫師去畫2個神父詳盡的等身像，然後把畫像拿給他看。中國人並不擅長畫肖像，但這次他們畫得相當好。皇帝一看到這些畫就說道，一看就知道他们是薩拉遜人，從波斯到中國來的外國人。關於他們以後我們還要談到，更像歐洲人而不像中國人。這是由於他們的面部輪廓，也由於他們有濃密的鬍鬚的緣故。隨侍在皇帝身邊的太監告訴他，他們不是薩拉遜人，因為他們吃豬肉。然後他想知道歐洲的帝王們怎樣穿戴，神父是否帶來有皇宮的模型。前一個問題難以用語言描述來回答，但是有一個使團的僕人想起了一幅奉獻給聖明的圖，上面畫着在煉獄裡的天使、男人和魂靈正在呼喚聖明。這張畫上會有歐洲的君主們以及教皇與一位公爵和一個皇帝，他們的面貌和服飾都描繪得很清楚。這也給了神父們一個機會來解釋耶穌基督是什麼人。他的名字受到基督教王侯們的尊敬，他就是掌管天地以及地獄的那個人。中國皇帝對他的名字也應當毫不猶豫地表示尊敬。關於這一切，利瑪竇神父寫了一份簡單的說明，連同這幅畫送呈給皇帝。但是皇帝無法欣賞一個小人像的細膩特徵和繪畫陰影的變化手法，這種技巧中國人是忽視的。於是皇帝命令他的宮廷畫師按照這幅畫繪製一幅更大、色彩更濃的畫。他們立即着手工作，神父們在皇宮裡耽擱了3天，指導他們的工作。就這樣，他們使皇帝看見並向他解釋了神父們原來無法使他明白的事情。他們還向他提供了他所希望知道的有關歐洲皇宮的情況。他們幸好有一幅以聖勞倫斯命名的西班牙王宮的畫，這是一幅優美的版畫，畫有幾處場景。但是他們後來發現，因為太監不能向他的君主解釋明白這幅畫，所以太監自己收藏起了這幅畫。然而他確實向皇帝呈上一幅繪有威尼斯的聖馬可教堂和廣場以及威尼斯共和國的一幅旗幟的畫。太監們說，當皇帝聽到歐洲的王公們住在樓上時，大笑起來。他認為上下樓梯即使不危險，也很不方便。人們總是保持他們所喜歡的那些習慣，這真是怪事。幾天後，神父們住進了皇宮附近的一所房子。馬堂的朋友們隨處都陪伴着他們，其中2個人保護他的利益特別用心。他們寫成給皇帝的奏書，以他的名義下達旨意。過了些時候，在皇帝面前演奏弦樂器的4名太監，奉皇帝之命來見神父。在中國人中間，演奏這種樂器被認為是一種先進的藝術。宮廷樂師的地位高於歷算家，他們指導皇宮裡一所高級的學校。他們前來是請神父教他們演奏古義琴的，這架古琴也包括在进獻給皇宮的禮物之中。龐迪沃神父從一個偶然的學徒，已經成為精通這種樂器的人。他每天去皇宮給他們上音樂課。龐迪沃神父還是很久以前在利瑪竇神父的建議下，向很有修養的音樂家郭居敬神父學的古琴。利瑪竇神父在提出建議時，就已經期待着今天這一天了。關於這種樂器，中國人幾乎一無所知，而龐迪沃神父不僅學會了演奏，而且還會和弦。與神父們的意願相反，在開始上課之前，這些學音樂的學生堅持要舉行平時老師見新弟子，或者不如說是弟子拜新老師的儀式。他們要求龐迪沃神父耐心而又勤奮地教他們，
不要在發現他們對這門從未接觸過的藝術學習得很慢時感到不耐煩。隨後，為了保證取得進步，他們也向古琴舉行了同樣的儀式，就好像他是一個活人那樣。不久，這些歐洲人受到了一些身居高位的太監們的宴請和拜訪，逐漸地他們認識了宮廷裡的全部侍從，並和其中一些人建立了持久的友誼。一些時候以來，利瑪窦神父一直在等待時機，以逃脫貪心鬼馬唐的魔掌。這個陰謀家最近的計劃是讓皇宮賜給神父們一筆錢，以答謝他們的禮物，然後想方設法從中為自己侵吞一大部分，而把神父們轉移到南方的一個省份去，這就會斷送他們在北京的努力。正是因此，利瑪窦神父才要見宮廷主管禮儀的官員，因為皇帝已經把神父們的事情交給他處理，給神父當守衛的太監們卻阻撓他去拜訪這個官員。他們是馬唐的朋友，他們不允許利瑪窦神父去拜訪他自己在宮裡的任何朋友。神父們的仆人之中有一個是密探，從不離開神父們。但是有一天，利瑪窦神父卻略展小技，確實擺脫了這個護衛。利瑪竇神父派龐迪沃神父去皇宮教音樂課，並派了一名修士陪他同去，他本人留在家裡，而那個密探仆人卻陪那2個人一同走了。他們離開後，利瑪窦神父便去拜訪他事先已經約好的朋友們。他把從南京帶來的信件交給他們，並結識了一些新朋友。鑑於不久以後他們將要遭遇到的困難，這些訪問和結識新朋友都證明是很及時的。沒有人比吏部的一個官員對他們的幫助更大了。此人曾是一個小城市的行政長官，他把這個城市治理得井井有條。他到達現在的高位是出自直接任命，而不是逐级提升的，而且身居高位後仍然沒有改變他的良好習慣。他的主要職責是任免官員，因此很自然地大家都對他十分尊重。利瑪窦神父一直没有弄明白這個人是怎么知道他在北京的。然而他不僅知道此事，而且在利瑪窦神父去正式拜訪他之前，他就先自己主動做了一次非常愉快的來訪。他突然來訪很使人吃驚。在他離去後，利瑪窦神父問他是怎麼會首先來訪像自己這樣一個很少為人所知的人的。他回答道，因為我從某些途徑聽說你是一位模範人物，傳播一種教導人们如何正當生活的教義。利瑪窦神父也回答了一些殷勤致意的話。從那時開始，隨着以後的會面，他們的友誼不斷增長，而且和其他當權人物之間也出現了類似的情況。說來奇怪，在所有那些從南京有信帶給他們的人當中，幾乎沒有一個能夠給予任何幫助的。實際上，他們大多數人都不願意與神父打交道，唯恐由於里通外國而失寵。也許上帝允許發生這樣的事，以便向他們表明人際關係是多麼的不穩定。可以肯定，如果他們不曾與馬唐這個勒索者發生衝突，而他也沒有向皇帝呈遞他們的請求書的話，那麼只有由於同樣的對外國人的恐懼，就不僅有可能，而且完全可以肯定，沒有一個別人會這麼做的。如果真的發生了那樣的事，他們就會像一個毫無結果的使團那樣從北京返回。正如他們第一次的情況，他們完全覺察到了這一點，並為此感謝上帝。他們更加充分地認識到，他們是多麼完全依靠着天意。學古琴的每個學生們只是學會了一首曲子就滿足了。2個比較年輕的學生在學習上頗有才能，但他們要等待其他的人完成學業，因此安排的學習時間拖長到1個多月。他們很有興趣為他們演奏的樂曲配上中文歌詞，於是利瑪窦神父利用這個機會編寫了8支歌曲，他稱之為古琴之歌。這些歌曲都是涉及倫理題材，教導良好道德品行的抒情詩，並引用了基督教作家的話加以妥善的說明。這些歌曲非常受人歡迎，許多文人學士都要求神父送給他們歌曲的抄本，並高度讚揚歌中所教導的內容。他們說，這些歌曲提醒應該以歌曲中所提到的品德來治理國家。
為了滿足對歌曲抄本的需求，神父們把它們连同其他一些曲子，用歐洲文字和漢字印刷成一本歌曲集。以上是原书的正文部分，後續從解讀中國文化的視角做出的几點總結。第一，中白外交，被发条驅動的聖域。萬曆皇帝對利瑪窦的突然召喚，並非源於對教義的渴求，而是源於對那座會自動報時的機械裝置的生理性掛念。在大明權力的最高層，奇技淫巧的吸引力遠遠勝過永恆真理。利瑪竇能留下來的合法性，竟然建立在他能夠教太監給鐘錶上发條、給零件起名字等等這種修理工的工作上。這種依靠技術博取的好感，不是在為福音開路，而是讓傳教士在皇帝眼中淪為了高級的外國匠人。第二，禁書迷局，不識字的武官救了傳教士的命。馬唐企圖利用私言天文這一謀逆死罪來毀滅利瑪竇，甚至在箱子上貼好了索命的封條。但天意怒人，歸還書籍的武官竟然是個文盲，直接撕了封條，把證物送回了利瑪竇手中。這是一個極大的諷刺。帝國的嚴酷法律最終敗給了執行者的無知。如果那個武官識字，中國的西學東漸史可能在1601年的天津衛就畫上了句號。第三，跨文化的心理防禦機制，從恐懼到肖像。皇帝不敢見到利瑪竇本人，卻派畫師畫下他的等身像；不敢看聖母像的逼真眼神，卻讓太監去焚香膜拜。這揭示了大明皇權的一種視覺防禦。對於未知且強大的外來文明，皇室選擇通過符號化，比如畫像、入庫、代為上弦等等，來將其隔離，既要享受其帶來的新鮮感，又要通過物理隔絕來維持皇權的神秘性。大明帝國的天子連見利瑪竇一面都覺得是破壞祖制，卻又因為想念一座自鳴鐘，從而親自把利瑪竇從死牢裡撈出來。利瑪竇到底是贏在了信仰，還是贏在了機械工藝？那尊被太監稱為活神仙的受難像，嚇得萬曆皇帝不敢直視，甚至要搬進太後的小金庫裡鎮邪。利瑪竇在這座深不可測的紫禁城裡帶來的並不是神蹟的降臨，而是他用歐洲发條精準地扣合了東方權力的虛弱與好奇。在那個私言天文就是死罪、密探貼身監視的皇城根下，利瑪竇靠着幾首倫理歌詞和一架古琴，在太監馬唐的貪婪絞索中，硬生生地把一場外交死局盤活成了文明的初次會見。利瑪竇敏銳地抓住了中國人修身治國的邏輯，把宗教教義絲滑地植入了儒家的道德語境。這種文化翻譯的深度，才是他能在馬唐這種政治巨獸眼皮底下生存的核心競爭力。您認為，當萬曆皇帝指着受難十字架驚嘆那是活神仙時，他是真的觸碰到了另一種文明的靈魂，還是僅僅把它當做了皇宮獵奇展架上又一件能自動報時的昂貴的戰利品？在這種工具性好感與信仰性隔閡之間，利瑪竇真的算是在北京站穩腳跟了嗎？歡迎在評論區一起討論。好，今天的讀書分享暫時到這裡。今天我們讀了第4卷第12章，奉旨出獄到北京去。期待在下一次的解讀中國文化中與你再相逢。